经过不懈努力，结婚9年，再次喜提新房。作为过来人，这次新房装修我们毫不犹豫选择了常年霸榜的美的中央空调理想家。作为中央空调的领航者，美的整个安装过程一价全包，完全不用担心隐形消费。而且美的这次真的要颠覆行业，卷产品、卷技术、卷服务，就是不卷发布会。用省下的千万元营销费让利消费者。现在5P1拖4的中央空调还能享受优惠活动，简直不要太划算。有了它，现在全屋空气可以24小时保持舒适健康。普通空调只能单一制冷或者制热，美的却实现了全屋空气智能联动，可以一边加热一边加湿，也能一边净化一边除菌。像我新家着急入住，一边净化一边加热加湿，高温高湿环境下甲醛释放更快。普通中央空调遇到高温天气就开始摆烂，光出风不降温。而美的中央空调理想家搭载的大功率双风扇外机，配合冷媒环散热技术，就像给空调安装了退热贴，即使65度的极端条件也能保持稳定制冷。夏季在厨房爆炒，终于不用汗流浃背了。遇到严寒天气，它的连续喷气增汗技术就像汽车的涡轮增压，大大提高了制热能力，零下35度也能稳定运行，让家里时刻保持温暖。以前怕费电，开空调都要看时间，现在美的中央空调理想家采用了变频节能设计， APF 最高可以达到 6.0， 比国标1级能效还要节能15%。客厅、卧室、厨房想开就开，完全没有后顾之忧，这才是真正舒适的家嘛。而且美的有着10万家门店，7000家服务网点，从安装到售后包满意。想拥有全屋舒适空气，又不想被价格背刺的姐妹，千万要抓住这次机会，给自己一个智慧舒适的家。